我们公司的厕所有一个对外窗，每次钱钱都会从这里跳到这里，再跳到这里，然后奔向自由的空气。但是有一些时间不方便让他出门，例如外面暴雨、外面消毒、外面有拜拜，他开完刀的时候，他坏坏的时候，我们快要下班的时候，这个时候钱钱就会想要从这里出去，他就会尾随要去上厕所的任何一位同事，然后我就静静的看着你，你要不要开门我都没关系，你不开门真的没关系，我会想